电脑，喜欢人累脸不对人特勤，能不能意思？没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宁果儿。今天我要去那个山上去看一个机器，听说他们家还养了好多羊，走，我们去看看。我感觉我爬了很久了，但是我现在只爬了一半，我先休息一下，等会儿再继续爬，太热了。走了这么久，终于到了，走。有人在家没得？来嘞，你来了。哎，哇，好多羊呢，你们的。哇，好好看。哇，你牙齿好细。嘿嘿嘿。哎，那个机器在的。这后面。嗯，好。你看嘛，就这个，这个。哦，好香。一二三，哎呦。我喜欢这个辣椒。好呀的。这个机器是好几十年的了，这个进气口、出气口都已经烂了。这个是用铁丝绑的，你看这个也烂了。这个飞怎么还能转？不知道里面有没有问题。这个机器就是这样，接下来我就开始拆来看看。这个油箱的固定部分都已经断了。这段的部分在这里，这里面的机油已经是这样子了。
个里面的螺丝得把它给焊出来。机器我已经修好了，但是因为我这里没有摇把，所以我只能给他们背回去才能试了。被龙哥破危险了，兄弟，机器弄好我就走了。姐，我看你老喜欢人了，我这人赚钱，我还少赚。